大家知道啊，船舶的转向、旋回是靠车舵配合来完成的。那么这个舵到底有多大呢？以我船为例啊，这个舵叶的高度呢高达10米啊，最后的部分呢大概1.5米，重达10几吨啊。这个靠人力是没有办法转动的，大力水手来了也没用。那么它是如何转动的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吧。大家看到这个就是我们船上的这个舵机控制系统，这个船舶的转向还有旋回呢，这个舵叶的转动呢，就是靠它以及这个液压联动装置来实现的。一般呢，它都处于船的这个驾驶台的正中间啊。给大家介绍一下它的基本操作吧，然后呢，我们到舵机间啊，实地去看一看这个舵叶是这个如何旋转的。大海航行靠舵手，这个舵手是非常重要的啊。我们操舵的水手呢，我们一般叫做 quartermaster， 就是1/4船长啊，可见它的重要性。我们先来看它上面啊，这个左右两边呢有3台啊，这个液压马达的这个控制开关。我们在大洋中航行呢，一般的只开2步啊，停1步，让它休息。但是靠离泊的手操舵的时候呢，我们需要3步啊，全部开启。我们现在是开的1号和2号啊，我们看到3号啊是停止的。等一下到舵机间呢，大家也会看得到。大家看啊，这个就是舵轮啊，跟你想象的不一样吧？不是那种大转盘吧？这个舵轮呢，就是说人手操舵的时候啊，转动它。我们看它的这个现在所处的模式啊，大家看到，这个开关指的是这个 auto 啊 ，auto 什么意思？就是自动的意思啊。也就是说，现在我们处于自动巡航模式，不需要人在旁边的。我看我这边右边是我们设置的航向，这边是实际的航向啊，跟它相差无几。所以这种方式呢，所处的模式呢，就是自动模式，自动舵模式。如果打到这个中间啊，看这个 hand 啊，就是说手操舵啊，手操舵的模式。这样呢，就要靠转动这个舵轮呢，来稳定这个航向。这边已经消失了，没有了啊。靠这个舵轮啊，来把船稳定在它应该走的航向上。好，我们调回去。这个模式呢 ，NFU 啊，大家看到的 NFU 就是 Non-Follow Up。就是不跟从模式。假如你这个舵轮坏掉了啊，这个系统坏掉了，我们就用这一套啊，这个 NFU 的这一套这个备用系统啊。我们首先把它打到这个 NFU， 就是不跟从的模式，然后用这个手柄呢，来完成这个舵叶的这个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舵脚指示器啊，你得知道你这个舵叶是，对吧？向左还是向右啊？是处于什么角度啊？你得知道。那么舵脚指示器呢，很直观的告诉你。你比如说我们现在啊，这个向右啊，我先把它打到手动舵啊。比如说我们向右5度，5度右。那我们看一下啊，舵脚指示器，看到没有？是5度右，对吧？我们回来，再把它打到正舵，再看一下。它归零了，就到正舵了。这个呢就是舵脚指示器，我赶快调回去啊。那么这个规范的是有要求的，比如我们左满舵啊，一直从左满舵开始，一直把舵呢打到右满舵。规范是什么要求呢？不得超过28秒，这就是规范所要求的。所以大家记住这个数字啊，28秒啊，28秒以内。那么我们在这个自动舵的模式下啊，我们是如何转向的呢？是如何对一些个这个非紧迫局面的这个船舶进行避让的呢？来看一下，中间的这个旋钮啊，首先按下去之后，比如我现在向左啊，向左修正，大家看右边那个数字啊，我变成285，我们看一下舵脚，这个舵叶呢就会向左，我们看一下舵脚指示器就知道了。大家看到没有？大概快到左舵10了。所以这个呢，就是在自动舵的模式下，我们用这样的方式来完成转舵的。关于手动模式下如何转舵，刚才呢已经给大家演示过了啊，不再重复。那我们一起就去舵机房去探险去。我们实地呢给大家揭秘一下。
从驾驶台到这个舵机房要走很久啊，这个曲径通幽啊，通过好几道门啊，我们终于来到了这个舵机房。舵机房啊，大家记住啊，舵机啊不是烧鸡啊，烧鸡呢住的地方是厨房，所以呢，我带大家来的地方呢是舵机房，而不是厨房。如果我是请大家去吃饭呢，那么我们就要去厨房，而不是舵机房。大家看，这就是我刚开始说的那个3部液压马达。1号正在开启，2号也在开启，3号是停止的。这是舵杆啊，联动装置，上面的这个转盘，这2根液压杆啊，一个拉一个推，带动的这个转盘旋转，从而带动它下边的舵杆旋转。那么舵杆一旋转呢，那舵叶呢也就转动了。这个呢就是转舵。好，我们实际看一下。我们左舵时，然后正舵，然后右舵时，然后再正舵，奇迹就发生了。这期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